为什么仅凭这一个镜头就让克四成为刃牙中最可怕的人形兵器？在刃牙这个群星璀璨的格斗世界里，余地克斯绝对是一个极其特殊的武者。他不像勇次郎那样拥有绝对的力量，也不像奥利巴那样拥有怪物般的肌肉，但他一定是最能引发读者共鸣的人物之一。这个被称作空手道最终兵器的年轻人，却偏偏没有那些非人的根基。他是养父余地独步一手雕琢出来的人造天才，血统平凡，肉躯粉胎。正因如此，他每一次跨越都伴随着肉眼可见的伤痕与挣扎。纵观全作，除了主角范马刃牙之外，再没有谁像克四那样把成长二字刻进每一根断裂的骨头里。他的一生是用血与火反复淬炼出的凡人武者之路。与刃牙中其他强者不同，余地克斯的童年并不寻常。少年时期，他跟随生父在马戏团表演。5岁那年，他的生父在与狮子的表演中意外丧命，命运的转折就此到来。因天赋异禀，他被空手道神心会的馆长余地独步收为养子，从此走上了空手道之路。在余地独步的悉心培养下，克四展现出惊人的空手道天赋。他像一块海绵，疯狂吸收空手道的每一个招式。余地独步曾毫不掩饰地评价克四是完美的，比自己更强。于是神心会秘密武器和空手道最终兵器就此诞生。这一时期的克四头顶光环，万众期待，却尚未真正经历过残酷的实战洗礼。直到在刃牙死囚篇中，克四迎来了人生中第一次真正的重击。越狱的死刑犯多里安前来砸场时，克四果断迎战，但实力不敌对方，喉咙被木板刺穿，最终悲惨落败。再到后来，另一名死囚朵尔更是直接一把火烧了神心会道场，克四本人被严重烧伤毁容。面对连番败绩，余地独步甚至没有让他出战与朵尔的决斗。这对心高气傲的克四而言，比战败本身更令人难看。痛定思痛，克四做出关键决断，放弃空手道家的标签。他意识到流派之名无法护他周全，真正的强大来自于对战斗本身的理解，而非固守某个头衔。放下包袱后，他的实力飙升，最终在与朵尔的再战中亲手获胜，完成了第一次自我救赎。如果说死囚篇让克四学会了放下，那么范马刃牙的原始人皮可篇则是让他学会了拼命。当得知了原始人复活后，众多武道家们纷纷前来想要挑战皮可，但范马勇次郎当着众人的面羞辱克四，嘲讽他就是一个只会在父亲面前逞能的臭小子。克四愤怒地踢向勇次郎，但却被对方轻描淡写地解开鞋带扔回脸上，这也让他的尊严被碾碎殆尽。然而这次羞辱没有打垮他，反而成为爆发的燃料。在那之后，克四痛定思痛，开始疯狂修行。在烈海王的启发下，他凭借惊人的想象力，将自己的身体想象成上百个关节，通过连续叠加加速，练成了突破音障的超音速拳。与皮可一战，他全力挥出这终极一击，拳速之快，威力之猛，足以撼动原始人。但右臂因负荷过载彻底报废，以一条手臂换来一瞬间的巅峰对决，虽败犹荣。这一刻的克四已经不再是那个被嘲弄的玩花神的孩子。回顾余地克四的一生，可以用3个关键词概括：光环、破碎、重塑。他从马戏团的血腥中走来，被养父捧上云端。死囚的火焰烧掉了他表面的骄傲，皮可的牙齿则咬断了他肉体的依仗。但每一次破碎都让他的灵魂更加坚硬。他没有范马家族开挂般的血统，也没有原始人强悍的骨骼，他有的只是一次次把自己扔进火里再爬出来的笨拙勇气。在我看来，余地克四最令我动容的正是他的普通。在这部到处是超人体质的动漫里，克斯的每一次进步都带着清晰的代价：毁容、断臂、认输。他像极了现实中每一个拼命努力却不断碰壁的我们，但他从未停止前进。他用一条手臂告诉所有观众，真正的强大不是从不失败，而是每一次失败后都能扔掉一些包袱，轻装上阵。这或许就是刃牙赠予凡人武者最温柔的答案：你不需要成为怪物，你只需要成为永不认输的自己。